Hello， 所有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看福喜來咧，我係 Rita 林玉婷。爸節大家運用扮演慶祝呢，我係哪位優良呢？喺今日節目當中 ，Rita 特別邀請咧島內散步，呢係台灣以下東西鄉，大家都關注一隻團體叫做規劃，邀請大家喺台灣各地來旅行哦，韓國做冇窮樣嘅深度旅行哦，非常歡喜邀請到創辦人秀日喺節目當中同大家來紹介。你秀日呢，因為做得很嘅秀東，佢咪係呢下島內散步嘅執行長董事長哦，來歡迎秀東你好 ，Hello， 邱董你好。大家好，我是島內散步的邱毅，我是來自大稻埕的兆安客家人。哇，所以你係土生土長的台北人。台北人，對。哦，不過你係頭擺客家移民來到台北，然後大稻埕這邊應該就做生意吧？對對，家裡都是一直在做生意的這樣子。哦，對。所以該東西因為提起韓國海港的關係，所以你從細大稻埕它有很深厚的文化歷史哦。是。那大家會談到島內散步，比如講，你看到你公仔，這個島嶼就是我們台灣這個島嶼嘛？對，我們也可以把這個公仔島嶼小子當作是這個台灣這個島嶼。哦。對。所以我們有一個想法，從細的大稻埕生發是兆安客家人，可是好像語言都已經講華語、講其他語言了，對不對？對對，因為也是家裡小時候其實一直都是講台語、閩南語，對，然後後來一直去年因為有機會跟客委會有一些這個客莊校友群的合作，然後想突然靈機一動，跑回家去把這個20幾年沒打開的族譜一打開來看，哦。客家人，兆安客家人，對，因為從小到大都被灌輸我們都講閩南話嘛，但是從來沒有想過會是客家人，對。所以你都有意思哦，你係文化一隻翻譯，這也是文化的一環哦。咁都好奇講，後來因為上來講，我創立島內散步，那島內散步我突然大家做乜概念？為什麼會創立島內散步？要帶大家一起來領略什麼呢？對，但我們是在2012年的時候開始。做大稻埕的徒步的導覽，對，那當時的原因是因為我發現很多人所認識的大稻埕，跟我從小到大所認識的大稻埕有很大的不同，對，因為我們家族在大稻埕住了好幾代，而且很有趣的故事是，就是我爸爸是娶了隔壁的女兒，哦，真的是隔壁，對，我爸爸這邊是43號，然後隔壁是45號，對，所以又剛好隔壁，所以就好幾代都是住在大稻埕，然後所以我們就發現說，為什麼我們在地人所看到大稻埕跟外地人所介紹的大稻埕不太一樣？那我覺得有一些是比較負面的，比如說是會覺得老街治安很差等等，所以我就想說，那我們用一個徒步導覽的方式來介紹自己的家鄉大稻埕，希望讓更多的人能夠有從我在地人的角度來去看到。認識真正的大稻埕這個地方。哇，你係我最好的方式。我非常喜歡旅行。我旅行的時候最喜歡做深度的旅行。那個深度是，我不是趕時間，我不用趕現在要去哪個景點，現在哪個觀光景點，我喜歡坐下來，或是慢慢逛它在地的市場市集，看一下記得的生法，可能就是看看他們生活的模式。我覺得對我來說，我可以從這當中感受到他們生活的態度，你係文法。所以你係散步，我自己解讀散步就是慢慢走，慢慢看，留心看，然後仔細看，然後去感受。對，自己走到現場去體驗，對，這是一個散步很重要的一個意義。所以呢，就是邀請全台灣的朋友，我們一起走讀全台灣這樣子的感覺嘛。所以Alan呢，真的是深度旅遊哦。那這個深度旅遊其實要做沒有這麼容易耶。你說如果做大稻埕，可能你比較熟悉，可是你還是要拜訪一些耆老才能規劃出來。但是延伸到全台灣，如何這個深度旅遊，又是怎麼樣的契機讓你開始決定說好，我要來走，而且真的要做得很在地？對，因為我覺得我們會一開始會被大家注意到，就是因為我們從大稻埕的在地人的觀點開始。對，所以如果今天我要去做除了大稻埕以外的路線，一開始我們先做了像大龍洞啊，或是北投、萬華。那如果我沒有那個在地的觀點的話，那是不是就代表了我的核心的理念就喪失了？就是觀光客而已。對，就像觀光客一樣。對，所以我們就用這樣一樣的理念去找到跟我們願意一起合作的
的导览员跟地方的团队来去协助我们去提供这样的服务。对，那因为理念相同，那他认同我们的理念，在地的观念理念，而且他也认为这样的服务是应该是能够是一个收费的形式，导览是一个收费的形式，然后所以就慢慢的串联了越来越多的导览员，越来越多的地方团队。所以系工作要用庆祝给例如哦，像这样的导览员或是当地的一些我们可以去参访的地方，是需要就是他们当地就有，还是说你也需要去帮他们做一点培训啊，或者是解说啊，或者带他们怎么样带旅客？其实都需要。一方面，原本台湾各个地方都有这样子非常好的、非常理解地方的导览员，比如说我们待会可能会有介绍不同的路线，其实都有配合的。那另外一方面，他们可能也需要我们来去协助他们做一些路线的规划，或者是做一些表达能力的这个训练，让他们在解说上面可以能够更容易跟外地的旅客去沟通他们想要传达的价值。刚才动后期哦，像这样要带领这些导览员啊，然后你们又要做规划，可能其都按用音它就有加成效果。不过用半音其都不你感觉很好玩，你会想要一直做下去。我觉得有一个核心的理念就是说，我希望让不只是我们团队的伙伴或是我们的客户，而是让更多的每一个台湾人都能够更认识台湾这片土地。那我觉得这是我们一个很核心的一个理念，我们希望能够去推展的一个事情，这样子。所以都进行了10年哦，今年是10周年，对不对？我看你们好多的活动哦，包括呢你自己又再一次的来带大家导览你的家乡。是大稻埕。所以这次10周年有特别安排了哪一些可以跟大家分享？我们在这次10周年的时候，我们有准备了3个不同主题的路线，那分别是文化资产、水资源跟食物这3条。那文化资产那是从我的家乡大稻埕来开始，就是我们回顾到2012年10年前，我们第一次的那个大稻埕的路线，重新再走过一次。对，但是我们走过，我们也不是想要去回复以前的那个路线的内容，而是其实想让他理解到10年过去了，它一定会有一些不一样，一定有一些变化。那样的变化，其实是我们要知道我们是怎么样变成现在的我们，不管是大稻埕或是我自己。那我想要透过文化资产这样的概念，去让他知道说，其实文化资产不是只有保存，它也包括我们如何去思考这个文化资产当代的价值跟意义。文化资产部分是这样。那水资源跟食物是我们这2年会比较想要从文化资产的领域再增加到不同的比较偏向环境跟地方风土相关的领域的路线这样。那所以我们这次水资源路线我们就到了云林，我们来去谈这个海边的湿地的生态，还有跟地下水相关的养殖渔业的这样的一个游程。对，那食物我们就会以新竹的五福丹农场谈，也是我们的客庄，在这个峨眉乡的客庄的这个农场，如何从有机农业来去看地方的风土、地方的农村的生活。哇，你这个路线不该想到你还东风的主题，永续发展。要是讲到用半音对你的环境啊，对我们的生活有一个能够持续而且健康友善的方式。你的美推行永续旅行，你的永续跟我讲的 SDGs 的永续，它可以结合吗？或者还有什么不一样？其实永续跟 SDGs 它是一个只是从不同角度去说明的一个诠释的一个概念。那我们假设我们是以永续旅行在岛内散步来去诠释的话，我们第一件事情就是我们的旅游的服务它是不能侵扰地方的环境、地方的人的生活。这是第一个非常非常的重要的要件。可能很多人认为说，旅行好像是一个无烟囱的工业，可事实上，当一个观光客他走进你的地方，你生活的地方，他其实就是已经他就介入了，对，他介入，所以他的消费的行为，他必须要尊重在地的生活跟在地的环境，对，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原则。所以你们的永续旅行，它跟动全是讲，你很自然的融入当地。莫也不引起有讲这个观光客来了，很吵我永半年，不会这样子。对，所以相对跟在地的结合就非常重要啊。对，是，对，我们其实我们谈永续旅行，我们会用无线导览机
去做所有的游程的服务，其实它就是一种有趣旅行最简单的具体的实践。因为一般你可以想象很多的这个旅行社的导游就拿了一个大声公开始喊了解，那它就会影响到居民的生活。对，可是我们使用无线导览机，每一个客人他都可以透过耳机就可以听到解说，听到声音。那其实是对地方的环境、居民的生活是一个最低的影响。所以呢，本台家来参考吼，用小改旅行。离了的位呢，Rita 没有了旅行的路线，问讲你要带爸爸去哪里呀？爸爸这几步看紧走去哪？然后先来到爱家乡，我们先来新竹，好不好？可以。喝杯好茶吧。对，这个是我们在我们7、8月份我们主打的其中一个自然出走的计划。对，我想这个我自己也是爸爸，也是一个公司的经营者。那我相信很多爸爸也都是上班族，工作真的很辛苦，也想趁着暑假带小朋友出去走走，自然环境走走。但是有可能想说不要去太远的地方，因为其实也是比较麻烦。那我觉得关西就是一个对北部的朋友来讲是一个非常适合的地点。只要从关西交流道就可以到了，然后而且可以有到这个茶园啊，然后我们还有品茶的这个体验，还有在地的这个餐食可以来体验。是哇，讲到了是当上啉杯茶，当上去游聊一下吼，享受天然嘅风光。等下到转来呢，要请到邱总继续来为大家分享哦。所有好朋友轉到福喜來咧，我係 Rita 林玉婷。今半夜邀請大家共下來旅行，邀請到島內三浦嘅創辦人，就行長今日董事長邱日來到節目當中，同大家分享撒下來你學來看當多條當神奇嘅路線，邀請大家共下來認識，共下來旅行哦。再次來分享，邱董你好。你撒下來時來到大家分享。好啦，既然講到出去了哈，爸爸節要帶爸爸一起，邀爸爸媽媽一起出去玩，我們就來介紹有很多不同特色，有山有海，好有買有你想要買什麼都有，喜蔥沒有，來講海鮮也乜嘅食有，所以其實不同的路線它蘊藏不同的文化。我們先來去批發市場去叫賣一下好了。對，這個是其實就在台北市哦，其實是在萬華。大家可以如果注意到的話，其實我家住海邊呢，但是萬華又不是海邊。可是你可以在漁貨批發市場就可以看到這個最新鮮的漁貨，也是跟海接近的一個。這就是一種海洋文化，這是我們的飲食文化一環。所以你們在做延伸的時候，其實這個路線蠻寬廣的，而且很有創意。對，因為我們其實在我們永續旅行有一個原則，是希望讓大家可以降低參加的門檻。哦，有慢工，對，不要太遠，對，你不一定要走很遠，其實在你的生活周邊，你就可以觸手可及。對，所以這個是魚市場，對，漁貨批發市場。那漁貨，講到批發，應該不是一般人可以去的。對，這個漁貨批發市場，如果是平常你必須要是要去有執照的那個買貨的人，你才能進去。對，就是我是商家，我可以去批貨，我才可以進去。對，才可以去就是喊價這樣子去競價去買漁貨。哦，所以這個路線聽起來就是要很早集合起床，因為通常批貨不都很早嗎？對，其實他們都是應該講，甚至從他們角度可能不是很早，而是他們晚上沒有在睡覺。他們是12點就開始運作。那我們這個路線是清晨的3點半集合。對，然後在萬華的嘎拉這個地方的漁貨批發市場來去看，由我們透過市場裡面的這個負責這個叫賣科的這個科長，他來去幫我們做這個一系列的介紹。你要動精彩，因為我有看過，我去看過就是報道，就說有人在魚市場叫賣，他怎麼樣去批貨。我覺得那裡是人聲鼎沸，然後大家都覺得，這根本就不是清晨，他們好像熱血沸騰，要去搶魚，要去搶很多新鮮的魚貨。對。那我們去參觀的人可以買嗎？哦，我們不能買，因為 animal 執照，我們不能競標。對，但是我們可以到，因為這個漁貨批發市場的周邊還有臨批市場，到外面就可以買。所以它周邊其實還有個比較偏向零售跟批發之間的小的市場，那你就到外面你就可以買。
所以那路线嘿，我们进去看人家叫卖厮杀，然后最后 Hidonobu 我们就可以买了一些新鲜鱼货，然后回家，对，刚好煮早餐，可以煮鲜鱼汤，安用饮。是，都好高哎！今年那边很多动身体，我家住海边，爱不卡大海顺哈，那底万发底台北停停，所以这个其实让大家觉得，原来就在我家旁边。你係北埔嘅朋友，這個女愛不卡大海順天意部分是喺那度土人觀音到幸福，這個就是客家莊客家種哦。這個我覺得很有意思，你可能愛圖，你還差不多要失傳呢，這差不多已經要失傳了。是，對，這個是石滬的文化。我想這幾年大家在聽到石滬，你會想到的是澎湖的這個雙星石滬。可是其實台灣的北部的海岸也有非常多，過去有非常多的石滬，也就是漁村都會有這樣的石滬的文化，會建自己的石滬。對，那但是因為後來慢慢的石滬的經濟作用降低了，然後對漁村人口減少，那所以這石滬就慢慢毀壞了。那在新屋這個地方的我們的客莊的這個居民，他們就想要把這個石滬修復回來。對，那他們已經有修復，我記得已經修復了3個石滬了，那他們就把它這個石滬設計成一套的這個行程，然後可以帶着這大家一起來去了解說，在客家莊，而且是海邊的客家莊，因為大家對客莊的印象就覺得我們是山的民族啊，對，住在山邊，對，竟然在海邊，其實有客家人住在海邊，就是依照靠着這個海為生的這個海客的文化，我覺得是很特別的。所以你要動貼片，你到了大會可以看到他們怎麼樣維持他們以前生活的方式，因為打嘛，對，然後這是他們算是他們的這個經濟的行為。是，好，不過你下前是要學睇咧，該記得用半音來恢復，用半音來好像是富裕這個石滬嘛。對，再一次新田的台蓋免頭簽，然後這個真的是要結合在地，然後在地的這些。漁民們他們才會做這些事情，對不對？也可以我們也可以自己走下去去捕魚。你每走，你說我們參加旅行的人也可以嗎？對，也可以。哇，都好高，但是很困難，難度很高。我了解身體的手菜，其實那條路線哈，你是係冇窮用啊。這個就是竹東市場嘛。竹東市場，竹東市場，你的主場。你要千位帶到的，因為呢地圖東好賣。我去這種市場呢，因為平常生活在台北，不過呢去到客家種的市場，我停車會看，譬如講，我可能會看有沒有仙草乾啦，有沒有梅乾菜泡菜啦，還有菜脯啦，甚至黑金就是老菜脯，這些我都覺得好珍貴哦，一般看不到，很難，越來越少了。只有到這種像竹東這種規模比較大的在地的市場。對，才會看得到。對，韓國人賣該種的老阿婆、老婆婆，她自己做的，對，該是美食很拿好哦。所以像安永英就是帶大家逛市場，然後地港外賣嘛該好吃，要買哪一些好吃的嘛？對，然後也會介紹一些，因為並不是每一個來遊客都是客家人，他可能對客家的食物沒有那麼熟悉，我們也可以借由逛市場這個事情來去介紹客家的食物。對。我都好奇哦，邱董，你這個行業雖然在大稻埕生活，好像後來才發現找回自己的血緣。跟亞布卡，你們家吃飯有吃什麼跟客家有關的食物嗎？哇，老實講，真的目前還沒有，還是比較原本家裡的這樣子的，比較閩南人的文化，閩南式的飲食。對，像我們家就比較沒有在吃那個板條。哦，對。那你們有吃吉醬嗎？吉醬也沒有。那你們有吃梅乾菜泡菜嗎？也沒有。菜脯有嗎？菜脯有，對。但是跟我們吃的方式不一樣，對不對？你們是炒的辣辣，然後脆脆的。對。哦，景熙都沒有窮用，應該你們一定有先做田調吧？對，我田序田調的時候，對我來講也是一個很特別的一個感受跟體驗，就是說，這個是因為我們看族譜，我們是在從那個桃園那邊的客家人，對，那這才慢慢理解到說，原來這個是100多年前祖先的飲食的文化這樣子，對，雖然現在不是我自己的生活方式，但我覺得透過這樣的方式去理解它，我覺得是一個增進對我自己的了解。是板條的世界，哇，你很愛祖公式的板條，就是祖先的味道，所以你自己在
像接触客家文化哈，接触客家文化，你有没有什么觉得说，很新鲜，或者是哇，这个太棒了？我觉得有一个很有趣的事情是，就是我们以为的客家文化，有时候常常是一种刻板印象，就是我觉得客家一定是怎么样，或者是食物一定是什么。但是我走过了好几个客家庄以后，发现，即便同样是板条，或是同样都是那个板，其实每一个地方的客家人的做法多多少少，他还是会有一些他自己因地制宜的不同。对，那我觉得这是一个我觉得很珍贵的，也可以破除我们对很多客家文化的一个刻板印象，就觉得好像什么一定是客家人，但是其实不一定，因为每个地方客家人都还有自己的地方的特色。好，所以都好高哈。对，然后可以慢慢在这个喜冲帝都喜清，就是将来你们家桌上要延续一道客家菜，看你想要把什么料理变成你们的传家宝。好，这个类呢，俩产么东风就是调通的文化哈，夜生活的文化，在台北改林森北路俩大围，像这个调通的文化，其实也因为戏剧的关系。那听说来参加都是女性比较多，女性去看调通文化。对，我觉得他们可能很多的女性的朋友可能会想说，你想理解林森北路的这个运作的状况，可能你想说，可能老公平常不知道在干嘛，去了解一下。对，反而男生很少来参观，他们都直接真的去酒店。这个我就不晓得。对，但是我们其实办这个路线的目的，林森北路的路线目的，其实想要打破大家对林森北路的一个刻板印象。对，因为你觉得本来这个刻板印象是怎么？因为我们如果谈到林森北路的酒店，它可能会跟很多情色交易会连接在一起，但是其实林森北路的日式酒店其实是一个非常单纯的一个饮酒跟社交的一个场合，其实的确是这样子的。对，所以我们这个路线也会有这个酒店的妈妈桑会带大家进入到日式的酒店，你会发现其实他们是开放的。对，我们想打破一些刻板印象，而不是去强化那个刻板印象。所以安豆条路线有没有听到游客给你一个很感动的 feedback？我觉得是一种就是说，原来酒店的妈妈桑是这么亲切的。对，因为我们真的是找酒店的妈妈桑带大家一起去，这么亲切，然后也可以看到他们其实他们怎么样去很重视他们自己的生活，他自己工作上的专业。对。所以呢，透過呢項安尼做得看到冇強用嘅文化，咪做得再次認識你本來話到嘅東西，要全新嘅眼光哦。請大家先聊一下，等下繼續多進來聽領導女來散步哦。所有好朋友轉到富喜來嘅節目，我係 Rita 玉天，邀請大家睇領島女散步去旅行了。家下頭前介紹安度嘅路線，要到客家莊去試錯，去了是批發嘅試錯，哇！我覺得全部是東好高哦。你有感覺嗎？其實你講我去旅行，我去哪位呢？相信是定你嘅身邊，是定你嘅順行，是係定你嘅家鄉。其實當權是係你可能冇看安清楚。今日非常歡喜邀請到島女散步介之行中，從朋友休日來到節目當中，同大家分享。再次的歡迎邱董，邱董你好。大家好。真的，我覺得你們的團隊很有生命力，動又發力，因為每一條路線都覺得很好玩，而且都是要挽起袖子，然後要走進去的那一種。所以人家是動好高，是你要求他們一定要這樣嗎？我覺得沒有到要求，而是說我們在挑選我們的工作夥伴的時候，大家都對這一個理念是認同的，對，所以自然而然大家就會願意捲起袖子，真的自己願意走到現場去。有這樣的特質，有這樣的熱情。哦，好，我想頭先呢，邱董沒有少嘅動動，我加油咧，快問快答來了解，無論了解邱董，也係了解島女散步，這個快問快答完全不需要思索。好。請問你身為客家人的好幾代哈，流傳到厲害，雖然在大稻埕成長，你知道大稻埕非常多客家人哦，那邊做生意賣茶賣什麼南北貨好多客家人哦，
虽然可能生活当中还少可能哈盖一样，但是今天呢，你做了那么多田调，去过那么多客家庄，你要呈现一道菜变成你们家的传家宝，你会坚持一定要吃什么菜？我会吃梅干扣肉，因为我喜欢吃肉，然后而且梅干菜酸酸的，我觉得是非常棒。错，它刚因此好是有点酸溜酸溜，我觉得那风味非常好，而且有独特的香气，对不对？对。现在好，肚子好饿，喊肚西安药。好，再来问，请邱董推荐一招，就是大稻埕在地人的美食，在地人，我不要观光客美食，我要在地人的。我会推荐在大稻埕慈圣宫有一摊汕头的这个四神汤，只有一摊四神汤，非常好喝。只有一摊，只有一摊，在大稻埕，在大稻埕，而且它的四神汤不是只有猪肠，而是各种猪内脏，然后汤头是非常非常的清爽。哦，猪杂四神汤，对，哦，台家堂的听说哎嘞 chicken 哦，你知道客家人也吃四神汤，而且很重要，我都是哈美买是甜美，甜咸都有，基本上我们是吃咸的，然后甜的也会另外煮一份。你有吃过甜的吗？没有。你也 chicken 哦，这很有趣。好，巧文邱董，你觉得到了旅行的目的地，会最先想看到什么样的景色？看什么地方？到每一个地点，我都会先想去看这个地方的庙。哦，对，因为我想多了解这个地方的人，他是哪里来的人。哦，看庙。那你看过那么多的庙，你有归纳出真的不同族群的庙就会很不同吗？对，因为比如说是闽南人的庙宇，甚至比如闽南的漳州跟泉州，其实它的庙的神明就会不一样，还包括它的庙的风格也会不一样。对，那当然客家人也会有自己的信仰。那我觉得三山国王对，所以我就很喜欢从每个地方的最重要的庙宇信仰去认识这个地方的人。哦，所以其中信用中心，这个也包含他的人生哲学或思想。是。然后显然是，大家做在参考。该强调哈，如果我们去旅行，不管跟岛内或者是我们自己自助，一定要必备什么东西？听出来带吗？改？我觉得如果要去任何一个地方的旅行，我认为第一件事情就是尊重，尊重地方。对，就是我觉得旅行它并不是一个我要去当地，只是放松或者是消费，而是我们希望，就是我们当一个旅行者到这个地方来去旅行的时候，是能够进入到跟在地人一起生活。对，我们是来去感受在地的生活，而不是一个我来这边消费当大爷享受的这样的态度。你讲了都重要你係一种心态。调整心态之后，我们要走在经营行业比较提供。那如果要传授我们可以真正很快速融入当地的，有没有什么秘诀？当然有个秘诀啦，就是可以先联络岛内散步。对，透过我们已经先帮大家把这个每个地方的深度文化先挖掘出来了。对，那你可以更快，然后也是一种比较尊重在地的方式进入到地方去旅行。好，我都喜欢邱董给大家讲，尊重韩国了解当地的文化，就是你形容是菜题用来的点头，或是哪一些耆老、一些达人，透过安用一起串联，我觉得这个旅行会变得很有意义，很不一样。好，我们但想嘿，请才憨憨啃啃甜甜哈。该节目一提强问，岛内散步这么多年规划岛内的旅行，你觉得台湾最吸引人的是什么？我们改最相应。我觉得台湾最吸引人的部分就是说，你在台湾岛屿说大不大，说小也不小，可是你却可以在这片土地上面看到了各式各样不同的文化。虽然我们是不同的脉络来到台湾岛上，但是透过这些年，大家越来越尊重彼此。对你相对来讲也是更能够认识彼此，对，这我觉得是最珍贵的地方。哇，所以以台湾来讲，我觉得台湾这块地图它的多元性跟互相包容跟尊重，还是趋向正向成长，而且做的还蛮好的。对。好，你还懂宝贵啊哈！该厉害，你讲到有冇共用的路线？不过其实岛内散步也在做一个就是客制化的旅游。是，对，因为我们现在蛮大一部分的。收入其实是很多的企业公司行号，他们依照他们自己的员工的需求来去跟我们做委托，可能是少人数的部门的活动，或者是全公司的员工的旅行，对，或者他们
因为他们看到我们能够提供的这个旅行的深度是比别人更好的，然后品质也比较好，而且我们也是一种永续旅行的概念，去尊重在地的文化、在地的生活。对，那这个部分是我们目前比较擅长的。动身体，譬如讲，我就说我今天要去屏东，就给你一个地方，你就可以规划了。当然还是要告诉我们预算啊，还有时间。韩国是用看到吗？还是我们有些期待，想要体验什么，可以告诉你们，我们再来做串联一样的。对。透过庆度的厉害啊，我觉得有一个很感动，是个一家小朋友，他参加完旅行之后，他竟然有很棒的回馈，他还写信给市长这是怎么一回事？对，就是因为我们其实。我们刚刚有提到说，我们不希望你旅行只是一个我来享受的一个过程，而是我们会偷偷把一些想法、观点植入在我们的行程里面，去慢慢让所有的游客潜移默化的改变。对，那今天有小朋友来参加我们的这个营队的活动嘞，回去以后发现，这个原来这个淡水河水资源非常重要，文化资产的保存非常重要。那小朋友可以做些什么事情来去做一些改变呢？那小朋友就想到说，那我们是来写信给市长。跟他讲说，我觉得这个题目很重要，希望市场能够更加的重视。那我觉得这也是旅行能够所创造的影响力、创造的改变。那地图成员们其实公有能力走在参与，好像自己有一己之力也可以奉献的那种感觉。所以底了解清溪团，其实这2年因为疫情的关系，其实有蛮大影响，大家生活模式也有改变。那岛内做实体这样散步，是不是也有很大的冲击？对啊，像去年3级警戒的时候，我们的就是所有实体的活动都不能办嘛，所以我们就在大概1个月的时间，我们就发展另外一个云端散步的服务，就是透过线上的会议软体，然后加上我们的在地的导览员、在地的带路人。然后透过线上来跟大家提供这样的旅游的介绍的服务，对，那我们也透过线上的游戏的设计互动，甚至我们也把地方的物产寄到你家，哇，对，让你可以直接线上就可以感受到，对，在家里就可以感受到。两位人有一种厉害的方式哈，还想大家可能好奇讲要如何看到行程啊，如何看到费用啊，怎么报名，我们可以从哪里得到资讯呢？大家可以在透过岛内散步的网站 Google 搜寻岛内散步网站就可以找到我们。那我们其实，在新竹跟嘉义目前也有我们的办公室的伙伴，也可以在不同地方帮大家服务。哇，非常感谢岛内散步为台湾来这样每日嘅多规划深度庆图英文嘅旅行路线呢。再次感谢邱德美，谢谢，祝福你们有长长久久好几个10周年，希望你来分享。今日非常感谢大家嘅收看，记得头条路线邀請爸爸媽媽共下去旅行哦。希望你嘅收看，邀請大家等下繼續聽連線上嚟做沿途，希望大家長力量。喜歡福喜來嚟節目嘅朋友，記得來你點讚、聽客家電視台嘅片頭，韓國愛分享出去哦，希望大家。